Hello, my friend. It's been for a while, not taking vlog. And this is supposed to be the last vlog in you on my YouTube channel. 今天是12月27号，下午3点左右吧，3点半，3点40。今天出门，也不过就是在家附近走走。我打算把剩下的底片，大概有2卷，一个剩大概20几张，一个剩大概10张左右，把它拍完。Cause you know that.我即将又要回到台北，又要回台北工作。说来话长，以后有时间再慢慢说。今天出门就是想把剩下的底片拍完。那有些想说的话可能会留在后面的影片再说，我们等等见吧。 Gracias跳维修 ，OK， 回家了，然后在我家屋顶，因为想说现在有点暗，不想在公园拍，怕被树荫遮住啊、哦，拍这个 ending。那为什么会临时起意想要把剩下的底片拍完？主要是前几天有跟朋友出去。加上有一卷其实已经快过期了，那想说赶快把它拍掉洗一洗。不过我太大看自己了，我的36卷的那个复式业务用的还没拍完，还有大概20几张，可能到台北再拍吧。然后另外一卷24张的拍完了，确定拍完了。那可能没有意外会拿到台北再洗。那今天不谈拍底片，就是想说，就跟那位朋友出去，就是圣诞节出去以后，心里面的感受是，我之后可能会变得更珍惜当下的时光。当下的时刻吧，不管跟任何人的相处都是，因为你一想到after this conversation， 我们出去的这个聊天啊 ，after this date， 然后你就要到台北，那未来的事情又很说不定。未知数太多了，你变得更要珍惜每一次的见面，每一次的机会，稍纵即逝。下次的见面可能也恍如隔世吧，小感慨啊，只希望说未来的大家都可以是好好的，我自己也一样吧，希望是这么如此。既然从台北跑回来，又再跑回去一次，应该是下定了很大的决心吧。
可能吧，我猜啦。我只希望现在最近新认识的这些朋友，大家都能保持着初心，真诚的待人，我也不会亏待大家。对啊，很多啦，很多事情想讲，但是就是很多事情想讲，但是又不适合一下子就丢出太多的论述。环环相扣没有错，但是最后的结论终究是那么几个。唉，有没有未来性？这次上台北有没有未来性、展望性？我自己也不知道。哼，哎，与其每一年在说哦，明年我要怎样怎样，三年、五年之后，你预测得到吗？谁知道2020年会有这些事情发生？谁知道三年、五年以后会不会通货紧缩？会不会市场泡沫？感觉不会啦，每个人都在预警，谁知道呢？再活不过就100年吗？就先这样吧。Anyway， 底片没拍完，所以你们看到的，整个 vlog 中间可能只放了几张而已，其他的我会放在我 Instagram。所以如果你喜欢拍底片的或是摄影的东西，你可以去我 你可以去我 Instagram 看，上面看 ，follow my Instagram。然后，持续关注 YouTube 吧。未来上班可能之后都是很佛系的更新。Maybe I'm not sure, but we'll see, we'll see. And it's the end of 2021. So hope you guys have a nice job, nice relationship with others, and keep in hope in 2022. And I think we'll talk, and I think I'll talk to you guys in 2022, in another year.I think that's the end of the vlog. 最后的结论就是，其实我很感谢那一位朋友的出现，他让我突然觉得，机会要好好的把握，时间要好好的把握。That's for me. I'm not sure what's for her. Much grateful.Gracias. And that's it. Hope you guys enjoyed. I'll talk to you guys next time. Bye bye.